各位观众好，欢迎收看九月二十四号的观天下新闻，我是李一凡。中秋节就快要到了，新北市卫生局抽验市售中秋节应景食品，包括了月饼、甜不辣、蔬菜、烤肉酱等等90件，有一件酱油被验出呢是含有糖精的。卫生局除了要求立即下架之外，也已经移请高雄市卫生局来进行追办。在这一次的产品检验中，不合格的产品在细致的商店抽验调味料、显酱油产品检出糖精成分与不得添加的规定不符，进一步追查货源是在高雄市当地的公司制造，卫生局已经函请当地卫生局追办。解的食品做了一些检验，那我想食品的安全的这一块民众越来越关心，然后所以其实在这几年在全民的监督之下，我想所有的产品上大家其实都有长足的一个进步。我们总共大概做了90件，包含了像月饼啦，或是说大家常用的烤肉的，像甜不辣或是蔬菜烤肉酱等等，这90件的部分，那这个都符合规格，除了其中一项就是有关于酱油的部分，那这个酱油的部分是被检出了糖精，被检出了糖精。糖精是一种食品添加物，一般称之为甜味剂，常常应用于瓜子、蜜饯、梅粉等加工食品，而部分食品则是不能添加，例如酱油就是。而当使用过多糖精时，可能会影响人体肠胃消化和吸收功能，那可能会有一些恶心啊或是呕吐的一个现象，那我们会建议就是市民大家呢能够多了解一下这些产品，那必要的时候要看那个标示，然后避免买一些这个来路不明的一些产品。市府卫生局也呼吁民众一定要避免购买来路不明的食品，而在选购食品时应该要看清楚食品的标示，建议选购添加物少的食品才能长保健康。记者方强市府长报道。